大家看这张图啊，这张图我也讲过多次啊，就是我经常给大家分析啊，70个大中城市住宅价格的走势变动。这个呢倒是不是去看绝对价格的一个涨跌，主要是看一个趋势和一个变化和一个方向啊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到了2024年8月份啊，这个月的二手房的下跌城市数量又开始增加了啊，又比上个月的67个呢又增加了两个，69个。那新房的下跌数量城市呢是67个啊，所以说离基本来讲70个大中城市全部下跌呢啊又近了。那比较弱的时候，最弱的时候是5月份啊，大家知道517的时候出了新政啊，在出新政的那一个月呢，房地产是非常弱的啊，当时的二手房下跌的这个数量、达到了70个，大中城市全部都是下跌的，然后新房也达到68个，基本达到一个极值啊，也就是跟2015年啊之前涨价去库存之前最黑暗的时刻啊，基本来讲是差不多的。那517新政出来以后呢，6月份呢啊这个下跌的城市的数量有所减少啊，但是到了7月份呢又开始卷土重来，又开始增加了。到了8月份呢这个趋势还是在增加的啊，那我想到9月份10月份可能还是这样，而且有可能会出，甚至不排除啊可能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，就是所有70个大中城市，不管你是新房还是二手房，环比的价格呢都是下跌的。啊，那个基本也是房地产的一个非常至暗的一个时刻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从2023年啊，就是疫情放开以后啊，当时其实还是有一波复苏的行情的啊。就是你可以看到在，在2022年底啊，这个2023年初放开以后啊，这个70个大中城市，像二手房的这个下跌城市数量急剧减少，从63个啊减到57个，减到30个，减到13个啊，最少的时候减到13个。新房城市的下跌数量呢，减少到5个。啊，这个就是环比，所以说当时反映的一个趋势就是这个疫情放开以后呢，房地产其实是有一波复苏的啊。那个时候当然我也做过会员直播啊，当时也给大家提示过，其实是一个出售的一个，或者说是降低你房地产配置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时机啊。我这两年来其实反复这个讲过很多次了，所以说像这种趋势的变化呢是非常明显的啊，就是在这个疫情之后呢，其实当时是有一个啊有一个很显著的房地产的一个刺激效应的。但之后啊，到了4月份以后，尤其是到了这个5月份啊夏天以后呢，整个房地产二手房也好，新房也好，下跌城市的数量又开始显著增多啊，所以说这是个非常明显的一个趋势的一个水平啊。所以说到了这个现在的8月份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种房地产的这种下行压力呢还在持续，而且这个冰冷的冬天啊依然没有过去。那百城房企的这个销售数据呢，也给大家之前分析过啊，也给大家看了。到了8月份的时候，百强房企的这个新房的销售数据同比下跌的幅度呢，又开始扩大了啊，扩大到28.9%啊。那高频数据显示呢，九月份的这个新房的销售啊，百强房企的新房销售呢，有可能啊还这个跌幅还会扩大啊，有可能扩大到35%甚至40%啊，也就是说整个房地产的这个销售呢。啊，还是非常弱的啊，还是在走弱的。这个随着518呀刺激效应的减弱，整个房地产呢又开始进入一个寒冬啊，进入一个寒冬。那房企的危机呢，其实也没有度过啊。在我看来，万科呢，它的危机也没有完全度过去啊。它虽然今年上半年获得了银行的这个300-400亿的授信啊，暂时度过了这个现金流的危机啊，但是我觉得它在下半年年底啊，或者在明年上半年的时候，它这种债权兑付的危机呢，又会卷土重来啊，所以说这个压力还是很大的，这是房地产方面啊。